医院里突然涌入一大群恶鬼，找病人当替身。躺在病床上的病人被折磨得奄奄一息。好好的医院为何会引来这么多恶鬼？一切还得从这个叫小龙的赌徒说起。小龙和好朋友保罗嗜赌如命，经常发完工资就输得精光。两人在殡仪馆工作。这天，殡仪馆送来一个为情自杀的女人，身上带了不少陪葬品，又是珍珠项链，又是玉手镯。急需赌资的两人各怀鬼胎，不约而同打起了陪葬品的主意。到了夜深人静的时刻，小龙偷偷溜进殡仪馆开始行动。保罗扮成僵尸，悄悄跟在他身后。来到灵堂，小龙四处打量，看有没有人。见四下无人，他对棺材拜了拜。请你别见怪，我这也是逼不得已的。我想暂时借你的首饰用一用，我要翻本了。你保佑我得心应手，连中几次6环彩，到时候一定双倍奉还。你要加我的利息也没关系，不要紧的。谢谢你啊。然后打开棺材，扶起女尸，取下女尸脖子上的珍珠项链。就在他取手镯时，死活都取不下来。幸好他早有准备，带了块肥皂过来。可刚拿起肥皂，手上一滑，肥皂不知掉到什么地方了。就在小龙四处寻找肥皂时，女尸缓缓倒下，一只猫突然从女尸身上跳过，女尸立即诈尸。小龙找到肥皂，准备取下手镯时，女尸竟然出现在他身后。吓得小龙赶紧跪地求饶，女尸怎么可能会放过他？朝小龙步步紧逼，小龙也顾不上别的，爬起来就跑。可女尸阴魂不散，如影随形，用一条白布将小龙裹得严严实实。就在这时，扮成僵尸的保罗也过来凑热闹。小龙见到他，没被女尸吓到，反而被保罗吓晕。保罗见到女尸活了过来，顿时惊呆了。他知道女尸诈尸，为了能跟女尸有共同语言，立马进入僵尸状态。就在他趁女尸不注意，想偷偷搬走小龙，却被女尸发现。保罗被女尸用强大的电流击飞，惨遭女尸追杀。就在女尸用白布缠住他的脖子，命悬一线之际，殡仪馆经理带了个道士过来。他们听到灵堂里传来惨叫声，急忙进去查看，看到女尸死而复生，众人全都吓一跳。道士以为僵尸是女尸变出来的，立刻拿出法器对付女尸。给他贴张符，快点！解决了女尸，道士又准备对付保罗，吓得保罗大喊救命。幸好经理听出了他的声音，众人赶紧把还在昏迷的小龙送去医院，然后通知了小龙老婆龙嫂。医生给小龙做了全面检查，说他脑部机能全部停止，不过心脏跳动还很正常，暂时没有生命危险。医生也不敢保证他什么时候能醒过来。到了深夜，病房里突然吹进一阵阴风，小龙的魂魄竟然离开了身体。他漫无目的来到一处乱葬岗，棺材里面冒出阵阵浓烟，恐怖的事发生了。所有僵尸突然破棺而出，将小龙团团围住，带着他一起开心的蹦蹦跳跳。小龙被僵尸折腾的血脉觉醒，直接沉针附体，痛揍这群僵尸。可双拳难敌四手，只有逃命的份。可僵尸如鬼魅般凭空出现，又抓住小龙，将他好一顿戏耍，直到小龙捏住鼻子停止呼吸，僵尸失去了目标，小龙才逃过一劫。可小龙是鬼魂，哪来的呼吸？电影拍得很不严谨。脱困的小龙来到一处浓雾前，浓雾里走出一群不知是人还是鬼。小龙拉着一个带着警员证的男人，问他这是哪？喂，请问你这里是什么地方？怎么你连这个地方都不认得？这里是阴阳河。阴阳河？我长这么大也没听过这样的地方。谢谢你啊。喂，不要走！你从哪里来的？你问我？香港市民啊。干什么？那请你把证件拿出来。男人说他是阴间的警察，要检查小龙的证件。小龙却掏出身份证给他。警察说这是阳间的东西，在他们这不管用，他要检查小龙的死亡证。见小龙没有，警察直接把他带回去见判官，说小龙是无证游民，很是可疑。小龙说自己又没死，叫他们送自己上去。判官表示在查清楚他身份之前，要把他先关进牢房。小龙却在牢房遇见被他偷了珍珠项链的女尸，女尸拽住小龙，叫他把项链还给自己。警察说这是他们在阳间的恩怨，他们阴间管不着，叫他们下辈子再说。小龙刚进牢房就被狱霸揍了一顿，关在对面牢房的僵尸看不下去，警告了狱霸一番，狱霸这才停手。小龙躺在医院的肉身，双眼睁得大大的，像是活死人。医生也找不出病因，说再这样下去很可能会变成植物人。保罗觉得很邪门，叫龙嫂去找个巫婆试试。随后两人找到了巫婆，巫婆一顿摇头晃脑后，阴间警察带了个女鬼上来。原来女鬼跟小龙同名不同姓，他们请错了鬼。
保罗想把女鬼送回去，结果被鬼差上了身。龙嫂赶紧求鬼差把小龙带上来。鬼差得知小龙还躺在医院，医生没签死亡证，说小龙没有证件，属于偷渡入境，正在扣留当中，叫龙嫂去找医生开死亡证，烧给他们就行了，还叫他多烧点纸钱给小龙，让他在下面过得舒舒服服。说完，鬼差就离开了保罗的身体。第二天，龙嫂就烧了一大堆冥币香烟，保罗知道他爱赌马，还烧了很多马精下去。地府这边，小龙很快就收到烧的东西，他大方给了狱友2包烟。狱霸看到小龙收到这么多钱，一把抢了过去，对方欺人太甚，小龙实在忍无可忍，当即陈真附体，将狱霸痛揍了一顿，还咬掉了他一只耳朵。狱警们见状赶紧过来制止，将两鬼带去见判官。判官可不管他们谁错谁对，将两鬼全都关进小黑屋禁闭。小黑屋内满是蛇虫鼠蚁，简直不是鬼待的地方。这边龙嫂闹到医院，非要医生给小龙开死亡证，医生也是一脸懵逼，小龙明明还活着。保罗说出他们请巫婆的事，医生说他们太荒谬，都什么年代了还这么迷信，将他们赶了出去。小龙关小黑屋的时间已到，两鬼像是被抽干了灵魂，无精打采。回到牢房，小龙主动向狱霸示好，并提议与其被关在不见天日的牢房，还不如越狱回到阳间找替身。可是阳间哪有那么多将死之人？那些健壮的人身上阳气重，他们根本无法靠近。小龙叫他们去医院，那里每天都要死很多人。两人一拍即合，说干就干。他们故意叫一个狱友装病引来狱警，在趁狱警查看狱友时将他们打晕。没了狱警的看守，监狱群鬼乱舞，不管是鬼还是僵尸，全都被他们放了出来。一个道士感觉到不妙，立刻开坛做法，在群鬼们的必经之路拦住他们。可惜道士的法器太落伍，遭到僵尸的嘲笑。喂，臭道士，别用这种法宝，太落后了吧？人都快要上月球了。是啊，马上就能飞入地府了，知道吧？用这种东西笑不笑死人呐？笨蛋，现在最流行激光 ，no， 注意看，嗖！道士被激光射中，当即倒地身亡。很快，群鬼在小龙的带领下来到医院，鬼魂们自由发挥，各自寻找合适的替身。那些躺在病床上虚弱的病人可就遭殃了。鬼魂们用各种狠毒的办法折磨他们，直到折磨到死为止。病房里哀嚎声一片，护士听到哀嚎声，急忙进去查看，只见病人们全都莫名其妙痛苦不堪。他们赶紧叫来医生，医生也没见过这种情况，只能给病人注射镇定剂。鬼魂们本想连医生也不放过，可他们身上阳气重，根本上不了身，只好先把他们吓跑。阴间这边，判官发现了群鬼越狱，立刻带人去追。结果在半路上碰到被害死的道士，道士说明了情况，说他们去了医院。很快，阴差就赶到了医院，群鬼们吓得四处躲藏。几只僵尸见状不妙，立刻化作一股白烟逃走。在判官的带领下，这群鬼逃犯很快就被阴差抓住。可他发现还少了小龙。此时的小龙见状不妙，躲了起来，但还是被鬼差发现。小龙慌不择路，误打误撞跑到自己的病房，他无路可逃，回到自己的肉身。鬼差想把他的魂勾出来带走，小龙大喊大叫，引来了医生。鬼差见有人过来，化成一股白烟离开。医生立即给他注射镇定剂，小龙才安静下来。这边逃走的僵尸被天兵拦截，双方大打出手，天兵很快就制服了这群僵尸。烂片猛鬼医院便到此结束，感兴趣的朋友们千万别浪费时间去看，我已经上当了，简直毫无逻辑可言。